钱归我。你怎么跟过来了？我们不养小母狗的。我去捡货来讨生活了。亲爱的，我们的宝贝要过最好的生活。爸爸，这些玩具我全都要。爸爸，我要钱换一身衣服。爸爸，我要钱出去玩。你看你儿子干的好事，我们是不会牵连结束的。亲爱的，一定要救救我的儿子。回来了，宝宝，你拿着钱去读书吧，读书才能改变命运。我背着妹妹去上学，我不会辜负大家的期望的。妈，我考上了清华大学，这是我的奖学金。等我长大了，我要治好妈妈和狗狗的病。妈，我成为了一名医生，我能够治好你和狗狗的病了。再苦再累，我也会供孩子去上学的。等我长大了，我要让妈妈和狗狗都穿上最漂亮的衣服。妈，我成为了一名设计师，我要给妈妈和狗狗设计最漂亮的衣服。小宝也要好好读书。妈，我成为了一名工程师，我要给大家建个最好的房子。他也是你的儿子，你一定要帮帮我们。滚。 1, 2, 3, 4, 5, 6, 7, 8.